发现你的好，偶尔解压地发发小脾气，也可爱的让人很不禁。不是我就这样毫不经意，一步步让你在最里底，所有没结局的痛快，有你的地方就是天涯，再也不怕决定爱的人是你呀。捕鼠小分队的各位猫警长，报告位置，有没有发现什么异常？收到，请回答。Over。花猫收到。分拣区和邮件一切正常。Over。白猫收到，货架南区一切正常。Over。黄猫收到，仓库门口一切正常。Over。黑猫收到，楼梯和楼梯间一切正常。Over。各位猫警长，请保持警惕，十分钟报告一次位置。Over。李警官，处理中心的正式人员名单都在这里了。辛苦了。这里是全部人员吗？没有，我们还聘请了一些临时工，他们来工作的时候会在门口签到。好的，我明白了。两个小时之内目标没有出现的话，我会安排警员伪装成快递员的样子，照常送件。好的，我去安排。注意，协助所有人撤离邮件中心仓库，转移伤员到安全的地方。白猫通知医院，准备好抗蛇毒血清。同时注意，这有可能是老鼠故意打乱我们的计谋，务必更小心盯紧。Over。收到。通知你们其他部门不要接近仓库，打电话找消防队来帮忙抓蛇。好。货架南区的猫警长注意，往目标邮件处包围，老鼠出现。全体猫警长注意，封住出口，老鼠已经拿到邮件，往外撤了。枪了！
猫警长，守住出口，仔细排查。老鼠穿邮件中心统一工装制服，戴口罩，右臀中枪。再重复一次，老鼠右臀中枪。啊，好了，下一个。听到了枪声，警察正在门口排查右腿受伤的人。我没有受伤，他们要找的人不是我。哎，不信你看，没受伤。你认识我？我是侦探，他们找我来调查事情的。我看你是去偷东西的吧，就是为了隐藏这个东西。杀人放毒蛇，你们做的事真是比鬼都可怕。我身上反正没有伤口，警察不是要找我，你不能对我怎么样。这些话你留着跟警察说吧。切开！如果我被送进警察局，我会把知道的一切都告诉他们。我会告诉他们，你是一个塑形的休眠体，不但你的秘密会暴露，一旦我被抓起来，那个在深巷暗处的黑手就会伸向天井池，你就死！什么事？刚才有一仔给我打电话说，小袁执行任务的时候晕倒，被送医院了。我现在去医院，可能晚点回。哎，你干嘛去了？没什么，我正在收拾垃圾。再见。小袁一直瞒着所有人，你既然知道真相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他不希望你们把他当成病人，所以他跟小石分手也是因为这个。你应该比我更了解他。作为朋友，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照顾好他，还有他的家人，然后像他一样，在任何情况下都过着不悔的人生。
谢天谢地，你终于来了。情况怎么样？李延之醒了吗？我回头再详细的跟你解释前因后果。我也是刚听说小燕在之前执行任务的时候接触到了放射性物质。哎呀，总之你先跟我一起去监护室喂点血给小燕，把她身体里那些该死的癌细胞杀掉。你冷静一下，遇到这种事情，你肯定很难受。但我不能久等。 徐妖怪，你不要再小心眼了。小燕的情况现在真的很严重，你要不救她的话，她真的会死。滚！为什么呀？徐妖怪，我知道这两年很为难。 我求求你了，就这一次。小燕她从小跟我一起长大，她妈也是我干妈，我真的不忍心看他们白发人送黑发人呢。小芝，人类生老病死是自然规则。想要以人类的身份，在这个复杂的世界里生存下去，就要遵守规则。当初我用血救了你，已经是破例了，不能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这样做。 我没有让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去打破你的规则，小燕她相当于我的弟弟，就算为了我，再破例一次，不行吗？小芝，你先冷静一下。不要碰我！之前不告诉你，就是怕你会这样。 你早就知道了，是我很抱歉，我不是救世主。 是我，根本就没有照片，是警察设的陷阱。我知道，现在警察都还在排查右腿中枪的人。老板，要不是你有先见之明，我根本就出不来。等等。 这是什么？去的时候带上它，记住，无论你受多严重的伤，马上喝下去。接下来要怎么做，你自己就知道了。
就想不到会有这样的东西，所以我才能成功的逃出来。当然，你是我最看重的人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谢谢老板。哦，对了，老板，我还有一个事儿要跟您汇报一下。我遇到了薛灵乔，不过他倒是没对我怎么样。我倒是怀疑，警察射箭营这事儿肯定跟他有关。好，你小心一点。那家伙再温顺，狼终究是狼，不是家犬。最近行事低调点，除了正常的工作以外，不要有什么异常的举动，不要被警察抓到你的把柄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老板。你们家大乔没在家啊？我差点把他丢了，我和小燕的相册。小燕就是不想让亲人朋友伤心，才一直隐瞒的。现在这个情况你也别太难过了，否则小燕的苦心就白费了。他从小就是个内向又固执的家伙，认定的事情就会一条道走到黑，即使被误会也不会去辩解。所以他暗恋了你那么多年，直到你交了六任男友都不合适，才决定自己挺身而出的。那个时候我只是把他当成弟弟看待，他也从来不向我表露他的心思。也许是我一直反应太迟钝了，就像这次这样。如果没有发生这样的意外，我应该早就喝到你们的喜酒了。医生那儿怎么说？真的一点希望都没有吗？这样的病是没有太多办法的。上次你出车祸，我们怀疑是那个怪物用他的血液救了你，他的血液当中拥有天然的完美修复酶，如果能找到他救小燕就好了。即使找得到，他也不一定愿意出手相救吧。你能找到他？不能。
你真的不能救小燕吗？我以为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虽然知道了小燕拒婚的理由，但我也没有可能再跟她在一起了呀。这是你的自由。需要怪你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。所以你是说，如果你救活了小燕？ 我就能跟他开开心心的重归于好了。我最后再跟你说一遍，不是因为他是你前男友我才不救的，我不是救世主，也不想违背自然规律，懂吗？我又没有让你普渡众生，我就让你救小燕一个人也不行吗？现在遇到麻烦的是他，有一天会是父亲大人，或者母亲大人，甚至是张轩轩或者叶琛，人心都是贪的。 而且一旦得到，就会上瘾，直到不知不觉中将自己变成魔鬼。我不想听你这些大道理，我又不是冷血动物，明明有办法去什么也不做，只是眼睁睁的看着。徐小鬼，我发誓，就这一次好吗？每当人类发誓的时候， 小燕面前哭了，你可是个演员。干爹干妈是该回去了，不然累出病来，反倒让你担心。是啊，知道自己病了之后， 最不想面对的情形终于还是来了。你来之前，刚送走一波探病的同事。医院门口的鲜花店和水果店最开心了。虽然你不乐意，但大家都是真心的希望你能好起来。你不是也嫌我烦了吧？怎么会？我希望你能天天陪着我。那也不可能啊。 我这病估计一天两天也死不了。大家该工作的工作，该恋爱的恋爱。要是因为我受到影响，我不病死也得愧疚死。呸呸呸！你不要老是把死死死的挂在嘴边上。小燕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 说了就算啊，死神是你朋友吗？我是说真的。好，再去帮我盛碗汤吧。 我突然有一种走红地毯的感觉，幸福吧？如果你要是进演艺圈的话，说不定
比小池红。喂，不带这么夸人呢。我实话实说而已啊。哎呀，真是没办法好好做朋友了。我最开始在网上看到新闻说你俩不和的时候，我真想打电话骂那个记者一顿，问他知不知道什么叫革命友谊。那都是轩轩在故意借我炒作。是啊，否则你也不可能有现在这么红。原来新闻上说的不和都是真的呀。小时候跟在你们身后啊，我就一直在想，我们长大了也要在一起，老了也要在一起。要知道，你那么早就喜欢小智了，我才不要当电灯泡呢。我也喜欢萱萱姐啊。那可不一样啊。哎，小智，你快点啊。哎，我们准备回去了。嗯。哎，小燕，快快回，快快回，快快回去，走。我马上到。泡杯绿茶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怎么不接电话？我在外面有事。你要我怎样才会答应救小燕？这里不能吸烟。好。叔叔买了有机羊奶，早点回来。师傅，前面掉头。
我想先去一趟市中心的西伯法国餐厅。那可要绕一大圈啊。我知道。好嘞。小时候跟在你们身后，我就一直在想，长大了我们也要在一起，老了也要在一起。小芝，快点儿，我们准备回去了。来了。哎，啊，小燕，小燕，快快走，小燕，你快回去。回来了。我买了某某芝士蛋糕。刚好我也买了你爱喝的有机羊奶，可以开饭了。给我买了我最爱吃的芝士蛋糕，作为男朋友还算及格。顺路看到，所以就买了。不要太感动，我也是顺路。只有北边那个很远的牧场才有的卖吧？顺路。妖怪就是讨厌，非要拆穿我才开心吗？没错，就是特意去给你买的。放心吧，不是为了让你就李燕之才讨好你的。徐妖怪，徐妖怪，困了就好好睡一觉，醒来之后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大乔，对不起，小燕等于是我弟弟，我无论如何都要救他的。我就要你一点血，一点点就好。虽然我知道这样做很卑鄙，但是我真的已经没有办法了。在杨南里加了药。
对吗？只可惜所有的药物，包括毒药，在我的身体里都会被快速分解，对我不起任何作用。怎么会呢？你上次不是还醉过吗？你装醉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我还以为……看来你无论如何也要救李燕芝了。是。是。只要还有一线希望，我就会拼尽一切去救他。其实我很不愿意，就算会使我暴露，你也不在乎是吗？我……所以现在在你眼里，我只不过是用来救李燕芝的药，对吗？我，我大乔，我不用解释，你可以做最后一次选择。如果你一定要我救李燕芝，我明天就陪你到医院去，然后我就会离开这里。你选吧。谢谢你的款待，打扰了这么久，非常抱歉。原本我来这里也只是想利用你复仇，现在愿望也差不多达成了。从今以后，我们互不相欠，保重。
到现在还爱他，是不是挺丢人的？想不想飞？是坏掉的龙头，滴滴答答上了锈，床头想你的人偶，不是提醒我已过很久、哦、你没开口，你没说个就到头，你没开口，你没再出现在路口，这次换我不随便再说放手。那天以后才没亮起的路灯，说过时间不会再